的那个用好了没有？我上礼拜去是还在用，还在整修，做缆车下来。来，其实坐那个车比较快感。对，谢谢。那你坐车的是吧？就是上去我们回程的时候是坐车下来，从后面。坐车啊？很长期的坐车啊？没有啊，他现在又18号盖了有一条缆车新开的可以坐下来。然后那一天是本来要坐车下去，要坐下雪来干嘛？这样那个有下雪。